今天带来一个艾斯特的战士群岛，对抗辛迪加的话，主要是要看他在什么时候打出他的钻机和他的大金卡。所以他有6张恐吓牌。我们上手没有摸出海梅家族，我们可以用血鹰来拉一个海梅家族，但是这样的话就不是特别的。我们先消耗一下他的罪行，制裁，再拉出一个开锁匠，这样的话他的下一张牌可能是钻道，也有可能是直接打砍刀。这样的话我们先打一张自己的船来让过一下牌吧，然后继续加深一个重伤。他手上还有4张罪行，这个第一局很有可能是我们是打不过的，但是我们需要逼他用一张他的大牌。为了能有可能在第一局拿下这一盘，我们也可以先锁他一个引擎，这样的话有恐惧之心也可以解掉他一个最大的开锁匠。因为这个牌组我们实际上很少会有引擎牌，所以他的钻机很难发挥作用。我们现在虽然比较落后，但是我们也不能直接放弃，因为他现在还没有打除了制裁以外的大牌。我们现在可以先用血鹰配合这个猎人，尽量打出一些重伤，然后让他感觉我们好像是已经追不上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可以选择打一些老兵，因为他既可以打对方2点，制造更多的重伤，他也可以之后被哈洛德从牧场里面打出来。如果他现在过了的话，我有2张牌可以赢下这一局，然后打一个长局。必须得打一次巨斧。虽然不是很值，但这样我们可以打出重伤效果。对方过了，这样他觉得我们有卡差的情况下不能一张牌追上他。这样我们虽然这局没有让他能继续打出更多的金卡，但是我们可以掌控第2局的长短，可以让他继续流血，打出更多金卡。他打11，那我们一张牌就可以追上。打长局对我们并没有优势，我们想要尽量去缩短这个局数，然后迫使他打一些大牌。Payday。最后一次抽牌要抽起这3张大金卡，血鹰只可以帮我们打出1张。他打出了斐利帕，他的3张大金卡中现在去了1张。他如果不使用金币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巨斧把这个海狼打死。好的，我们成功的让他打出了砍刀。虽然现在去攻击他并不会让我们领先，但是我们起码可以让这轮继续再打长一局，这样可以多废他1张牌。他的讹诈给他加了血，让我的这一次砍击一次打不死他的海狼，但是没多打1张卡，他现在手上的好卡就会多消耗1张。我要是能用任何剩下的1张牌去让他再飞1张卡，那就会更好。但是在这个情况下，最后2张卡我都不想在这一局打出，所以我们会顶着1张卡的卡差进入最后一局。好的。我们只 miss 了图腾，他还有6个金币。
我们并不能用德拉蒙把镇压爵士解了，但是我们可以解掉他打下来的下一张牌。戈多那确实不是很容易解掉了。我们必须解掉戈多，是因为他也是黑金会，也就是说，只要钻机打在这2张牌之间，每消耗2个金币，它就可以造成3点伤害。所以我们最好是能把所有在真牙爵士旁边的黑金会都能解掉。这样的情况下，我们没有办法一次打掉7滴血让他重伤，也就是说，艾斯特的部署能力是不管怎么样也打不出来了。那还是就用艾斯特把它解掉，这样保护我们来比较更安全一点。这里的操作就是上个视频中提到的，用艾斯特的能力配合荣誉盛宴丢掉猪塔，打对方12点血，然后复活猪塔回来加自己12点血。这样的目的是为了能让钻机不会打在2张牌之间。他这样没有单位牌的话，我下张牌打哪张都是废牌，所以打出血鹰来就让他废了吧。毕竟血鹰打2点血，拿出个战士打4点，再打1点血，最多才7点。如果是德拉蒙的话，最高可以解到10点。大团长的话，德拉蒙加上哈洛德刚好可以把他6点血解掉，只要打对了的话。所以对方知道我手上有解牌，把自己的钻机握到了最后一刻才来打出。那只有8个金币的话，他其实是解不掉我所有的牌的。所以能尽量逼短局，还有浪费他的核心金卡，是打败辛迪加的关键。谢谢大家观看这个视频，喜欢我们请记得1键3连哦。